大家好，我是 90% 航班小主持。你有睡饱吗？小猪小猪飞嘟嘟，吃饱就睡呼噜噜。他们是告诉我是时差的关系，就是我半夜的时候我可以起来两三次，而且特别想上厕所。这个人不知道厕所在哪里。亮镜，干嘛？皮肤不错，可以。真的吗？嗯，谢谢。你确定？蛮帅的。是拍摄了，拍的是照片。这是什么？拜拜。OK 吗 ？OK 了 ，Let's go，Let's go。如果上车，我就可以来一车。十一在啊！十一在。2, 3, 4, 7, 8. This is the last two right here. Okay. 不是像平常总。Snape 比较闭馆了，所以他就是尽量带我们能多玩一点就是一点。好，来了，分组，分组，快。快！嗓子都哑了。石头、剪刀、布、鸭子出去吧。四个了，四个了，我们四个。要不然就全部的人都放一个人的，只有包。他。李彦军这个很不靠谱、啊。很不靠谱。哎呦，我操！这不能是李彦军不见了。要不然就全部的人都放一个人的，只有包。他。李彦军这个很不靠谱、啊、很不靠谱。没错，也是李彦军不见了，又不见了。那莫会放心，李彦军呢？放他了，别急别急，来。李彦军，李彦军把票交出来。不要看，不要走，不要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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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走走走。我跟你讲，李彦军真的很难控制，我跟你说。我们先要去玩那个。那个传送了，哎，站住他！哎，这又激动，激动！哇！好嘛，我会保护你的吗？真的吗？过山车这种东西，你有什么不敢玩的？不失重，不难移。让我看到有人把我的表情包跟他坐在一起，挺可爱的。三二一 ，sing。我愿有一位，只实现梦想的一位。感谢 Watch 爱豆模范生对 9% 花路之旅的支持。